王菲和李亚鹏好友庆祝50岁生日，天后喝得醉醺醺，靠在男友人怀里。8月8日是王菲50岁生日，有粉丝公开了王菲的近照，当日她喝得醉醺醺的靠在男友人怀中。照片中的王菲素颜出镜，一身简约打扮，她靠在男友人怀中露出微笑。另外，查总和王菲的前夫李亚鹏也是多年好友，他曾在朋友圈里分享过很多次与王菲李亚鹏的合照。王菲可能是怕男友谢霆锋吃醋，所以带了两个男友人一起上镜。谢霆锋的工作室也在北京，但是他独来独往，和王菲在北京的圈子没有交集，他应该不会出现在查总攒的局里。爱情上王菲也很甜蜜，他和谢霆锋始终保持着低调的作风。前段时间网传谢霆锋和离婚的杨幂传出绯闻，被谢霆锋直截了当地否认了，并且不愿多谈，可见二人感情稳定。